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英国出版社 Usborne 所出的一款 Slide and Sound 推拉音效书系列。有别于以往的音效书，一般都是给小朋友这个按键去按就会有声音。不过呢，这款 Slide and Sound 它特别加了推拉的这个机关，可以让小朋友呢边推拉边听声音。而且它这个系列每一本都有4页，给小朋友在每一页呢都有2种不一样的声音。像这个丛林主题 Roar 也是一样，老虎还有这个花豹。好，那这个系列呢，我最近有给我们家6个月大的亨宝他去玩那我发现虽然他的小手没有办法放在这个操作的机关上面滑动的这么顺利，不过呢，看到他用他的手掌试着去把书上的页面去做滑动，我就觉得很开心。觉得像这样类型的书呢，不只是可以引发他们小朋友阅读的兴趣，也可以让他们对事情产生很大的这个好奇心。那这个系列呢，目前有5个主题，有这个 Roar 讲丛林动物，还有这个 Room 讲交通工具 ，Woof 讲家里的小动物 ，Rumble 工程车的声音，最新的呢就是 Moo 讲农场的小动物。所以各位家长，你们可以依照小朋友喜欢的主题来挑选这个系列的音效书哦。Peace。